情期间狗狗出现咳嗽或发热，是可能感染了新冠肺炎吗？我不能完全的，它有点症状，我们就和我们现在这个新冠联系在一起。当然，它咳嗽、流鼻涕这些症状，好多原因都会造成这样，真绝是这个事情。再一个呢，这段时间我们尽量少带我们宠物出门啊，就不会有太多的问题。当然，它咳嗽、流眼泪、流鼻涕，可能是因为忽冷忽热啊，受凉、洗澡没吹干，这是都有可能的。当然了，还有一个重要的问题就是我们这段时间都害怕，消毒的频率也增加了，这是消毒的浓度我们也增加了。但是呢，这个东西特别是我们用的8次，因为我们用8次消毒的是最多的，这个浓度增高了之后，它刺激它上呼吸道，它就会咳嗽，这样现象是很多的。所以我们不能说单纯就咳嗽了，这个流鼻液了。我们就认为他感冒了，就和这个新冠必然的联系啊，这个没有必然的联系，不要惊慌，就是先找可能存在这些导致他咳嗽的原因，先把这些我们人为的因素去掉啊，再考虑是不是有病。如果这段时间发现狗狗咳嗽，主人该怎么办呢？在家有咳嗽，第一个就是看有没有我们消毒消过了，我们空气流通好不好。把这个方面去掉之后，因为它咳嗽其实很多原因哈，刚才说的是环境的问题，有心脏病的问题。如果我们家里有这种新的家具，或者是有过敏源刺激它咳嗽，就和我们有的人一到春天花粉就不停的咳喘一样。所以这个问题呢，只是说突然出现这个状况呢，我们尽量不要惊慌，一个一个去排查，然后和我们一开始联系的一些宠物医院、一些医生或者线上的医生去联系、去询问，得一些专业的知识之后跟着去排查这个事情啊。其实咳嗽一下，好多原因，你不能说完完全全现在这个病联系在一起啊。